你心可真大啊，还在这吃呢，都说你生了一个寄生虫。今天咱们澄清一下，澄清这个不是寄生虫，老铁们好好看看，这个是小宝宝的尾巴，这不是还连着了吗？看清楚了吗？但是我挺奇怪的，他父母都是白色的尾巴，为什么他是黑的呢？